蔡英文总统。联合报系记者黄仲玉摄影分享。中央气象局今天下午将北基和高屏的大雨特报提升为豪雨特报。总统蔡英文也透过脸书指出，中央和地方政府已展开防灾应变工作，提醒国人同胞务必小心大雨时的出入安全。对流云系发展旺盛，雨势加剧，中央气象局今天下午将北基和高屏的大雨特报提升为豪雨特报。台北市2级开设淹莺，包含基隆路3段、和平东路2段等路段都有淹水灾情。蔡总统今天赴嘉义县市、云林县出席民进党党务活动，他不忘透过社群网站脸书、Facebook 贴文指出，目前气象局针对基隆、台北市、新北市、桃园市发布大雷雨即时讯息，北市部分地区时雨量甚至出现超过100毫米极端雨量，也出现积水情况。他说，中央和地方政府都已经展开防灾应变工作，提醒国人同胞务必小心大雨时的出入安全。